头戴鸭舌帽走出下榻饭店，连续2晚没睡好，满脸疲态。高雄市长韩国瑜真的累坏了。这个12年没有工作，现在所有的工作集中在一起，这种感觉有点不平衡。我失业12年了，分2阶段睡觉，分2阶段，半夜睡到凌晨3点，然后再睡第2阶段。冲！赶！韩国瑜火速飞奔到市政府大门口，已经有大批韩粉守候。对不起，我睡眠不够。韩国瑜似乎还有点小感冒，咳嗽后拿出小手帕，依旧不改招牌韩式幽默。市长，你还好吗？还好吧，身体出了状况。反正挂了就重新改选嘛，没关系。原本10点要进市政府，但韩国瑜迟到近1小时，搭电梯上楼，不去原本的市长室，而是转到临时办公室。办公室格局方正，没有隔间。韩国瑜跟幕僚挤在同一间办公室，沟通方便，效率好。但为了看韩国瑜，甚至有远从台北的韩粉特地穿着小物 T 恤来迎接。前天就来了嘛，昨天去他那个就职典礼嘛。韩国瑜就职后，韩流魅力热潮不退。以往历任市长大多搭车到地下室，再坐电梯上楼，但韩国瑜却是在市政府大门口下车，走进大厅，第一线接触民众，展现亲民作风。记者林佳媛、高梦荣、王家庆 SN 小组高雄报道。